就怕粉丝无法接受新版熊赞开箱，用金牌熊赞迎接全新的海洋熊赞，台北市吉祥物正式交接。深情拥吻金牌熊赞，宣告正式退位。海洋熊赞承袭一贯的萌呆样，一登台马上摔倒站不起来，但说好只是微整形，两只熊赞站在一起一眼看出大不同。海洋熊赞全新造型，不止毛色深，五官身材更立体有致，脸上画了白眉毛，还有最特色的海洋蓝鼻。从事大运的时候开始一起支持他到现在，不好意思，因为觉得很舍不得跟他，就是有很多共同的回忆，这样子就是眼泪里面有不舍，也有就是我们美好的过去。台下粉丝感动喷泪，但粉专上的网友却是两样情，大崩溃，直呼旧熊赞比较可爱，拜托留下来。更有人直接威胁要收回脸书订阅，还有眼尖网友把新版海洋熊赞和台北市大家长可皮摆一起，微开嘴型直挺震惊帽，相似度打破表。他们是在平行时空里面去做相遇，但是基本上他们还是同一个熊赞。强调即使外观微整，熊赞还是熊赞。北市观光局未来更将合作厂商推出熊赞系列商品，让海洋鼻熊赞接续传递北市正能量。记者吴成斌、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。